七号林书豪，一个区域防守啊，林书豪来撕裂防线，再交给外围苏世学，好球，方选择突破，绕过了第一线防守，飞身上篮，裁判再想上，在里面轮替放了非常宽，冲出来盖火锅，林书豪一次犯规要把沃克送上罚球线，林书豪这球盖得非常非常干净哦，林书豪再把球拿回来，买开了大 B， 在最后一盘要拆炸弹，好火球之术炸裂，终于笑出来了，他对战对手。哇哦！运用自己的速度优势过掉了沃克，上又把气势拉抬了。哇，又是一个中锋的嗨秀。我们看一下这个球，进攻的细节，哇！当然他也在说马宝在切入当中的手部动作，但林书豪后面也有一个手部动作。对吗？前面三个打一个，跳在空中，篮底下两个抢成一团，自己人啊，兄弟！来看一下，哇，这里有吹判进攻犯规的可能哦。好，外线出手，个人第二颗三分，前提啊，哇，只是一拍没跟到就立刻投进这个三分线哦。一个花药的一个 motion， 然后球不断的去做突破哦。林书豪个人第三颗的三分，所有球员当中最具有宰制力的一位，来看一下，哦，钱肯尼的扑防还是没有办法影响他，这个是完全没有让钱肯尼可以喘息的机会哦，手段很多，哇，这个该不会打好了三分，林书豪好火球之术，3-59，双方四分距离，林书豪大臂已经秀出来了，所以说你切我，我就来个后仰，林书豪 on fire，林书豪的怒吼在 Plastic 的季后赛，我们。他在练习这些投篮的时候，这些进球绝对不是侥幸的哦。进攻是收到了效果，那就看马布尔能不能够停住林书豪。答案是没有办法。我们没办法想象的三分线出手，现在再看一下。Oh my god！ 那七秒钟 ，Marble 直接贴上来防守。哇，尼克队，书豪大臂秀出来，结果赔上犯规。这个要面对钱肯尼的防守，底牌加速来到篮底下，还是要靠他。书豪单打博成，小打大，这边有一个拉人的动作，阶段了，还有十秒钟可以处理球。哇，周博成也是关键的两罚，第一罚罚进了。哎呦，钱肯尼目前为止守得不错，剩下一秒，在空中差了一点点，比赛正式的告一段。